张贴，那其他就是一些我拿里拉扎写的一些对话这样子，大家可以边听然后边看看这样，然后我们会待会在那边，然后这个就是随便拿的这样。我会讲。好的，我讲到哪？随便拿，对。这个前面好，这首歌叫做《没有人在乎你》，在乎的是。我觉得在这种日子唱这种歌实在是很不讨喜。我们是不是不能去唱什么尾牙啦？然后那种公司叫我们在下一首歌叫《没有人在乎你在乎的是》，再下一首歌叫《怎么都没有了》，再下一首歌叫《流浪汉》。都不能唱嘛，我们的歌都不能赚钱，好啦，好啦，但我们还是要唱，就是不好意思，下一首歌就是没有人在，我不想再讲一次了。是的，想我。